我们已经来到了他家老朋友啊，艾丽家。老板你来，嘿，你好，几天不见啊，越来越帅。就是好久没有今天那个早上打电话，你来下午是吧？1点等我你的今天。上午挂巴扎，下午种扎口，拿出来看看吧，好吧？好。我们期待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样的好石头啊？几个啊？好的61个，我看看，给你看一下。我也知道你是深圳的人，没事。手机里面都是钱，还要看包吗？啊？干嘛？谁天天背着一包现金跑过来跑过去，累死了。但是现在你知道，你没有问题，但是没需的那个买，但是钱没给。巴扎上有很多人嘛，就是石头拿走了，钱不见了，太多了。在这个行业嘛，必须要诚信，要口碑。我知道你是深圳的老板，那个我给他讲好。我看看你什么样的石头。出包这儿。哎呦，这手把件不错呀。100。哇，这把件不错，和田玉籽料的呀，原本原丝，淡淡的沙金皮，白度1.1到1.2，表面上看起来细度还是挺不错的。这个把件拿出来一看，像荷花一样，出淤泥而不染，也像出水的芙蓉，真的太美太漂亮了。我太细的，打灯跟灯泡一样呀，细度过灯。但是这个地方呢，有一点点愈合裂隙。这料子多少钱？你好好看吗？我称一下重量，176.7克。我走了。看完了吗？我走了，没看上。啊？不喜欢吗？你说个价我听一听嘛。喜欢的话说了，不喜欢的话不说。我跟你开玩笑呢。这一次这个料子要收不上，喜不喜欢的这样都是。老朋友，好好说，把你的呐喊声喊出来。80万。多少？80。这个料子80万。80。这热的我今天呢。我看看这个里面是不是镶的有金子呀？这样好料子那个。这料子咋看也不是80万的料子。艾丽，你是不是开错价了？8000块。你开玩笑吧，这是。哎，你才是开玩笑嘞！不是人，我跟你的跟着干。再给我看一下。这样说的话说不了，好好说。你说的是现在那个这个是的钱，8000块钱缺一点点是吧？你就是。那我要一点。缺不了的，全部给我。你真，我也真，真心对真心。葫芦麻汤，葫芦麻汤不说。不要开玩笑。不要开玩笑说。好好说。好好说。7、8万。这样才像你嘛！你有些认识的人我知道，我开玩笑是对，你还开玩笑？我不开玩笑，4万5，6万下，8万想说，10万下，15万不是，4万8，啊！你太低说了，我从8000给你涨到4万5，你还说我低？太低说了，你不去了朋友。你好好说，是我请客。你要让我干啥？让我走吗？开玩笑不要嘞，你好好说。我请客。哦，要总是我房子放，明年给我那个。哦，你要请我出去吃饭是吧？你说的就是。走吧，要请我吃饭呢。饭我不吃了，我忙太忙了，上午忙玉石巴扎，又是种扎口，又是玛丽亚，又是你这儿。哎，你玉石认识的，现在没有太阳多的地方看那个，看嘛那个那料子。我看了呀，料子白度1.2嘛，细度好。太细的，太粗暴这好的，带一点可以带大老板，看嘛这样高档的东西那个，黄什么的那个，这样的话高档的吧？高档的就是是吧？你好好说个价。我好好说，你现在没有好好说。对天对地说。10万。我现在这边烧的现在来了，我这边，你还这边。来，啥也不说了。5万。你说。你的石头你说，石头是你的，钱是我的。我们听出来你的呐喊声，咱们又不是说做一次生意了。还好好看呢。这样的玉石嘛，我只能看到10万下。这边来，太热了。好好说，开个灯。喜欢不喜欢？喜欢，价格合适，全部喜欢。能不能好好谈？能好好谈的嘛，我们2个好好谈；不能好好谈嘛，我们走了。能。那你说吧。8万，你要把我打骨折呀！5万5。萝卜大了，但这个东西5万5给的话。那你好好说多少钱？6万下。6万下说不了了，7万5万。再加2000，5万7。给你的6万，你的面子给这个，别人都没有的。6万我不要，我就5万7。你的面子给我这个东西6万，别人都永远没有给的。你是现金给的老板这样给我5万7。6万要不要？5万7。6万要不要？5万7。给不了，给不了我走了，我洗个手走了。卖不卖？加一点钱。不加了5万7。还加吗？不加了5万7。给你们，袋子送给你了，谢谢。手机给你付了啊。好，来了。我要的是现在深圳，你的太便宜给的。谢谢，拜拜啊。
好的干，来说。好，这块料子作为一个手把件，大小刚刚好，也是圆顶圆式不锈型的。料子呢是玛丽岩地区的黄白老漆老熟，执行完整一口气，几乎无裂无棉，而且细度过灯。它的油性呀、脂分糯度都非常不错，上手出油，离手不干，并且还带天然的纱金皮，这种皮质犹如繁星点点，让人有一种回味无穷的感觉。当然呢，这个地方呢有一点点愈合裂隙，像这样一个天然形成的大手把件呢，多多少少呢会有一点瑕呢是属于正常，因为人无完人，玉无完玉，像这些瑕呢也是它身份的特征。这块料子呢，无论是把玩呀、收藏呀，都是非常不错的。从它的白度、玉质、干净度、细度、完整度来说呢，也是一块可遇不可求的收藏界的精品小玩料。今天又收获一块精品的宝贝啊！这块宝贝性价比高，料子细，完整度好，一个一把抓的手把件，而且呢油性十足，性价比高。玉岩出品必出精品，谢谢。